你好，给我拿一个甜玉米。中午吃的不对锅，不对锅。晚上是菠菜鸡蛋汤。第一次元素跟上，很开心，很开心。要我说，那些喜欢健身的人就都是哆啦 A 梦，正常人谁能干这事儿？谁能干这事儿？感觉浑身痛，已经开始痛了，我都不知道明天早上起来会怎么样。先开始体重吧。天塌了，家人们，天塌了！啊！我也没多吃啊，怎么就反弹了呢？为啥呀？啊！哈哈哈，这不公平！哪里出了问题？像董明珠，哈哈哈！哪里出了问题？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我除了视频里头啥，怎么这么大块头皮屑，啥额外的都没吃。水喝多了，头皮屑多了压的。哎呀哈哈哈！